就据你所知，现在在中国吃狗肉这个现象还普遍吗？因为我是广西人，所以我觉得在我们广西吃狗肉是个很正常的一个现象，而且现在狗肉在全国的一个普及范围，我觉得都有很多人去吃。其实吃狗肉在玉林是最出名的，就玉林的狗肉节，这个你也了解过的。我了解过，玉林这边的那个荔枝狗肉是比较出名的。当时我在上大学的时候，还专门去那边跟朋友一起去尝了一下它跟我们桂林的做法不太一样它是用荔枝来煮的，然后桂林这边是稻香狗肉为主。它那个玉林狗肉节是怎么样子的呀？玉林狗肉节的话，它就是政府主办的一个民间的一个节日嘛，当天会有很多的一些商贩，然后还有一些餐馆在那里摆的那个小摊小贩，然后给大家来品尝，然后顺便再销售它的一些狗肉产品。在玉林的话，菜市场里面大家都可以看到狗肉作为一种猪牛羊一样的一个商品在售卖。这个相对于以前的话是有很大的减少和下降，因为养宠物的人越来越多了嘛，然后对于狗肉的食用，大家抵制的也多了一些。我觉得在广西挺普遍的。我之前带我家猫咪去一家宠物店，然后那个宠物店旁边就是一家狗肉店。我觉得像我们南方这边普遍都，包括广东，都挺喜欢吃狗肉的。然后我朋友里面，基本上都吃狗肉。我自己也喜欢吃，在桂林还是比较普遍的，很多人都会吃。我现在在广东广州生活，其实在广州还有一些比较大型的狗肉馆。在中国其实不太多，但是在本地我觉得还好。我所知的话，就是在农村有一些人家还是会有吃，但是其实这种可能大多数存在于一些老一辈的人。也挺普遍的吧，在农村他们就是开那种宴会啊，都会有的。在中国吃狗肉这个现象普遍吗？应该不是很普遍吧，好像年纪大一些的可能会比较喜欢吃我周边的同事好像有一些当然也有可能他们是外地的，可能接受不了，有一些爱狗人士啊之类的。我觉得挺多的吧，但是我不吃我爱狗人士。然后我身边的朋友们就年轻人都是反对吃狗肉的。广西省这一块都会吃狗肉会比较偏多，因为这是当地习俗嘛都吃习惯了。有些人他就是从小就是接受了这种习俗文化加上以前国内是比较穷嘛，所以说就是说吃的东西偏少所以说基本上就是养成了这个吃狗肉这种习惯。你自己吃吗？我不吃，就觉得太残忍了。你身边人有吃吗？身边有呀，我爸爸他会吃对狗肉。你爸爸吃狗肉，你会告诉他不要吃吗？会啊，我就是说狗就那么可爱又能陪伴我们，你还吃它就很残忍。他说都是肉嘛，吃一下也不怎么样。就是我有广西的朋友，他吃这个，他们就说这个东西叫香肉，然后好吃嘛，就是有一个特产叫脆皮狗肉、脆皮香肉。印象你一般是冬天去吃还是什么时候？一般是冬天。吃的频率高吗？不高吧，因为很久都没吃了。一般什么样的方式烹饪起来比较好吃啊？一般我们就是用家里面的，就是我们家乡的那种土黄狗，用那个我们特殊的那种材料，比如说豆腐乳还有那种沙姜那些材料都必不可少的，把它一起那个炒熟了，然后用锅把它黄焖了，这样的那个狗肉的那个香味才能够出来，对，才能够溢出来。你吃过吗？尝试过吗？我没吃过，不敢吃。我个人是很爱宠物的，就像小狗这一些小猫，我就觉得是很可爱的动物，所以我不敢去吃。临川这边的狗肉我吃过。狗肉跟其他的肉有什么区别吗？在味道上？感觉吃起来和兔肉的差不多，就是比较有韧劲的。对对对。好吃吗？对你来说？挺好吃的，因为我们这边本地人嘛，基本上挺多人都吃的。您自己吃过吗？我爸有时候会做，然后我就跟他吃，如果他不做我也不会吃。身边的吃的人多吗？有吃也有不吃的，有养狗的嘛，因为他养狗，所以说他不喜欢去吃这种狗。这个看情况，就是如果在餐桌上有的话我会吃，但是自己不会特意的去买。觉得狗肉跟其他的肉的味道有什么区别吗？其实是有蛮大的区别的。狗肉有一种
腥但又不是很腥的味道，就是一种很特殊的味道。而且我们老家那边的人会用狗的胆汁来做酒，就滴到一些酒里面，然后喝那个狗胆酒。然后就是长胆子是吗？也不是，可能是有一种特殊的风味吧，我也没喝过。那个酒是黄绿色的。因为我们之前有采访过一些人，然后他们说，有朋友一边呢养宠物狗，一边也吃狗肉的。我老家那一片地区的人，很多都是这样子的，就是一边养狗，然后养了的狗狗的话，会把自己养大了的狗狗吃掉。他们养狗是出于一个什么目的呢？是看家的一个目的。就不是那种像年轻人养的宠物狗一样，没有太多的情感寄托，就是说。小时候就是家里的长辈会吃，然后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就有吃过狗肉。你记得什么味道吗？感觉就非常硬，其实也嚼不动，我感觉口感一般吧。其实做法好的话，确实是算美味。您吃过吗？我不吃狗肉。首先第一个就是我其实是吃过的，但是因为我身体的原因，我吃狗肉会流鼻血。然后其二就是我心理上过不去，因为我家其实有一只陪伴过我很久的小狗，但是它也在我10多岁的时候去世了吧。从那以后我就不会去赞成这种吃狗肉的行为，但是别人的行为我也不能够限制，所以我就限制我自己，我不会去吃狗肉。你身边有认识的人吃吗？就长辈这些？有，就是广西人会有，而且广西很多狗肉店。其实广西就是你吃狗肉，然后会很多偷狗的，可能有些狗会有比较应激，广西的狗产业链。对，然后我去其他的城市，好像就比较狗狗都比较自由，然后大家也不会觉得好像牵着狗就说啊有狗，然后对小孩子这样就避开这样子。你说的应激是指狗它也知道人会去伤害它可能就比较对人比较就是不友好。对，不友好也会。对，我原来以为好像中国都是比较对狗比较不好，但是后来我出了广西，我发现好像只有广西特别的不好。确实，我之前在路上骑电动车就看到，就是那些被扒了皮的狗就这样，真的好残忍。我当时说那是什么啊？一看啊，好恐怖，就经常能看到运狗的。您自己个人吃吗？我吃的。您吃是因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狗肉就和猪牛羊肉一样，我觉得它味道比较特殊，比较好嘛。因为可能我作为一个广西人来讲，比较喜欢吃这么一个稻香的一个狗肉。再偏南方点，玉林那边喜欢可能吃砂锅狗肉，我觉得都还挺好吃的。那你知道就是吃狗肉这个习俗是怎么开始的吗？这个我倒还不太清楚，但是我觉得像我们中国来讲，古代牛羊可能一般的老百姓吃不了所以说我觉得可能他就会去找一些我们相应的一些能找得到的蛋白质来补充，所以说我个人感觉应该是从这个时候开始古人就发展了吃狗肉的一个习惯。一般就是人们吃狗肉是因为什么呢？是好吃呢，还是什么？吃是因为觉得它补身体吧，可能是，或者是说他的家人都吃，他就跟着吃。你刚刚说补身体就是根据我们的这个传统中医的说法，狗肉能补哪方面呢？就是补身体里的阳气，对男性会好一些。我在网上查的就是说狗肉的一些好处嘛，就是说增强人的体魄提高消化能力，促进血液循环甚至还有说对男性有这个改善性功能的这个好处你有听说过吗？肯定听说过，但其实在中国很多东西都可以套以这种的效果那你觉得有一些比如说男性嘛，他们吃狗肉是奔着好吃呢，还是奔着这些目的这些好处？我觉得只是奔着好吃而已。我觉得是一个传统吧。你就好像在玉林嘛，他们之前被称作是狗肉城，就可能就是大家就觉得这只是一个平常的动物的肉，那他人吃了，那我也跟着吃，其实也没什么，就可能只是把它视为是一个动物而已。就是像我们传统来说，吃狗肉有没有什么好处？比如说滋阴补肾，特别对我们男性来说有补肾的这种效果。那您吃了之后就有感觉吗？有啊，但是狗肉有一个弊端，你不能一次吃的太多，不然的话容易上火，你身体可能会消化不了，受不了。就太补了是吧？对，一次性不能吃太多。那你像你说吃的有好处，吃完之后有什么感觉呢？吃完了以后，比如说是更精神了还是什么？
对，是更精神了。然后的话，但是浑身有点燥热。以前我们吃的话，有一次我吃了好几斤了，然后我感觉浑身都挺热的，因为它火气大嘛。然后必须喝点王老吉、凉茶什么的降火。确实吃狗肉的话，他们会说冬天吃就是比较滋补，有这个功效。但是我自己吃的话是没有什么感觉的，因为狗肉一般都是拿干锅的，有些人就会觉得那个味道比较香，然后有嚼劲。就是还有一些人会觉得狗会比较滋补，特别是秋冬的时候，有些人就会就会吃狗肉。其实这个就像大鱼吃小鱼的说法一样的，可能本身我们人类是属于高端动物嘛所以可能就有些人就觉得只要是低端一点的动物都能吃。可能从小家里面有人带着吃的话，他接受这一个肉类的话，他就会吃。但如果可能小时候没有人带，然后身边的人也没有吃的话，那他对这一块他可能就没有说想要去吃的冲动。对。那许多爱狗人士其实就像你也会认为这是一种残忍的行为嘛，因为狗被视为是人类的朋友但是呢，有一些就是可能吃狗肉的人会觉得，那这个是他们的传统习俗，或者是他自己的个人爱好也是应该得到尊重和保护的。那你怎么看待这两种不同的观点呢？我觉得就是像吃动物这些，你合法吃，我觉得没问题，因为每个人观念不一样。就是我们不能限制别人的行为，但是呢，我们可以限制自己的行为。现在其实我们国家很多网友都说，出一个动物保护法，我觉得这个很有必要，就是你要合法才行。因为首先我们觉得我们这边食用的这些狗，它本身就是，像其他的肉类一样的，都是饲养来就是食用的，不像是那些宠物狗之类的，也并不是说吃狗肉就代表不爱动物之类的，因为这是我们这边当地的一些习俗嘛，我觉得它存在的合理性。像人不可能不吃荤，对吧？如果你吃的肉，那其他的肉类也都是来自于其他的动物，那不可能说仅限于狗是我们的朋友，那牛啊、猪啊这些也应该是我们的朋友，对吧？像今天正好我看了一篇那个网上的有一个人爱狗的人，他发了就是很多狗很可爱的一面，然后下面就有人评论，然后就说什么鸡鸭鱼肉也可以吃，为什么狗肉不能吃？然后我就回复他，我说那你就别让狗狗去做警犬，去缉毒，然后去做导盲犬，还有那种治愈抚慰犬。就是对，我觉得这不能一概而论吧，不能说你吃鸡鸭猪肉就要狗肉也一定可以吃，我觉得每个作用不一样。狗狗，你对吃狗肉这个现象怎么看待？不理我，坚决拒绝。我们吃的土黄狗的话，一般都是看家的，或者是守在家里面那种土狗，不是现在社会上那些人养的这种宠物狗，或者是从外国进来的那种狗，所以说影响不大。但他们会说都是狗嘛，就狗也很聪明然后是人类的朋友就吃它们有点残忍。那是每个人的见解不同。那猪肉、牛肉、还鸡肉、羊肉不都是动物吗？只是说，吃狗肉的话，从某些方面来说是好像有一点残忍，是吧？但是的话，像我们这边南方人的话，这个吃狗肉的习俗已经延续了很久了。我们一时之间不可能说因为这个有些残忍对狗不厚道，然后就是放弃吃狗肉这个传统习俗。能吃但是你自己家养狗的话，你肯定是舍不得吃然后假如说桌子上这盘狗肉是你们家养的，会怎么样？你会吃得下去吗？那因为不是嘛，他们就觉得肉狗跟宠物不一样哪有那么多的肉狗有很多他们不够都是去偷的。其实也有人反驳就说那你说狗可爱的话，那其他的动物也可爱，那为什么我们还是吃呢？因为像猪那样的动物它也很聪明，但是它那么大个体型，它不适合作为宠物来养，它只适合作为那种就是养殖的家畜来吃肉的。它聪明，你把它放在屋里边，你当做这个宠物来养，那没有办法弄那么大一个，不好管它。那猪不是很可怜吗？
猪可怜，关键是它整天除了吃就是睡啊，它也不干别的事儿啊。那狗能干啥？狗可以看家护院啊，可以陪伴人啊。我个人是这样看的，像现在我们大家都知道，比较聪明的动物有很多，比如像我们现在的章鱼，它也是比较聪明的一种动物嘛。那像现在我们很多人他在日料啊或者什么地方，那章鱼照样是作为一种很普遍的一种美食。然后作为大家说功能性的这个来讲，我觉得像现在的马、驴和牛这些东西，肯定比我们的狗的一个功能性的用途更加的广泛。但我们现在照样，我们都知道餐馆现在有很多马肉餐馆，还有我们的驴肉餐馆。我觉得狗肉不能作为一个专门的一个另类把它挑出来进行一个这个独立的抨击。前面讲的，他们会认为杀害狗是一个比较残忍的行为，但因为狗很聪明啊，或者是狗是我们的朋友啊，狗很可爱啊，但是呢，同时呢，他们可能也并不排斥吃猪肉啊、吃鸡肉啊，这些也智商很高啊，然后也很可爱的动物啊。你觉得这种是矛盾的吗？从实用的角度上来看，其实他们不是矛盾的，因为其实一个人他总是有多重标准的。你就好像我之前我不养龟的时候，我对于吃龟肉这种行为，我觉得还好吧。然后直到后面我家养了小龟，我开始会看它的一举一动，然后跟它产生情感上的链接，那我就会觉得我就不再想吃龟了。这个的话得看是什么情况，像比如说它如果是这狗是偷来的啊，或者是绑来的，就通过一些非法的一些目的来得到这个狗，那肯定是不行。但如果他是一个从小就是接受这种教育，就是说我祖辈产业我就是做狗肉的，我有这技术在，然后呢我养的狗也是属于那种也是国家允许的，有这种证，是允许养的这种肉类犬，就这种它食用型的那种犬类，就没必要去过多的去制止它，因为它从小的接触的这种环境因素，包括它是继承了它的祖辈的这个行业，你不能说我就不允许你开了。狗在我们的认知里面，它并不是作为食物的，就是在传统观念里面，狗就是一个就是我们陪伴人类的宠物。但你如果说猪啊、鸡、牛、羊那些家禽和动物本来就是在我们传统观念里面就是肉食，食品类的。还有就是一个食品安全类的问题，如果说吃那些猪牛羊鸡那些动物，它们是人类就养殖的，会就是比较安全一点，对。然后狗的话，很多狗是一些狗贩子啊，在外面把别人的宠物狗给毒过来的，那样就会涉及到食品安全问题。这个我感觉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吧。我是不提倡吃狗肉，但是也不反对。就是如果那个狗肉的来源是正规且合法的，我觉得适当的吃一点是无可厚非的。因为我们确实需要去摄入一些动物蛋白。其实吃狗肉跟吃牛肉、羊肉这些，其实客观的来看，它们都是动物，对不对？其实差别不是很大，只是因为狗狗可能是我们与人类的交往比较密切一点，所以人们会对狗狗有一种特殊的感情。但是有一些人他就喜欢吃这个，那也没有办法，就适度吧，就有一个度。就是我觉得只要不是为了个人的一种变态的心理去虐杀这些动物的话，我觉得适当的取食是可以的。其实我们的观众大部分都是外国人啊，正在学中文的。然后像他们尤其是西方国家人，他们都有养狗的行为。那狗其实在他们眼中就是家庭的一份子嘛。对。然后当他们听说中国人可能还有一些其他的国家也有吃狗肉的这个习俗的时候呢，他们觉得很震惊，甚至觉得这个是一种不道德的行为。你怎么看呢？像外国一些这种，比如说欧洲吃蜗牛，像这种我也接受不了。因为每个地方有每个地方习俗，你不能拿你当地的觉得你不对的地方，你去要求外国人怎么样？因为每个地方的文化不一样。像比如说那个日本捕杀鲸鱼，像这个就很残忍，但他们本地就觉得没事儿，因为形成一种很成熟的一个产业链了。但我们在我们看来确实很残忍。我是觉得只要不干违法的勾当，只要你的来源取得到，那狗肉它是合法的，那就没问题。我想说的是，就是每一个国家、每一个地方的饮食文化都不一样。
就好像国外比较流行的火鸡，对吧？那好像我们中国来讲，火鸡可能在我们平常的老百姓的餐桌当中是比较少见的啊，在国外可能是专门圣诞节或者什么时候是作为一种主食来吃。我觉得是每一个国家和每一个地区的文化差异有所不同，所以导致的一些误解和偏见吧。在中国吃狗肉这个习俗有争议吗？我觉得在中国的话，现在有很多网上说的一些所谓的爱狗人士会有一些想法，我觉得这些想法都是一些个人的一些想法因为作为一些养宠物，比如说养了一条狗，养了几十年，它肯定它有感情了，对吧？但是这种狗的话，我们也不建议大家去抓这些狗来吃，所以说我们吃的也是菜市场里面的一些售卖的狗肉，我觉得这个还是有一定的一个个人色彩在里面。在网上你有没有听到过什么特别极端的爱狗人士的一些行为？我听过一些人说，那个就是还有一些去放生的嘛，就是去买了很多狗，然后去放生，最后好像放到一个水库里面，是吧？然后那狗好像后面还没有生存，然后后面就死亡了。我觉得我们大家可以去爱狗但是没必要去做一些极端的一些事情。然后我们吃狗肉跟爱狗其实没有一定的冲突，因为我们也不可能去抓他们家养的狗来进行一些食用，我们肯定是去一些正规的渠道、正规的餐厅去进行一个食用我觉得这个还是要互相尊重、互相理解。就比如说那个拦车这种遇那种狗嘛，它那个去大街上去拦，然后导致那个交通拥堵，包括那个出一些车祸都有或者一些那种去殴打那些杀狗卖狗那些人。所以说我觉得这个行为是不太好，因为你首先你不能干扰别人，不能去违法，对吧？然后如果人家是那个偷来的、抢来的，或者是毒死了什么狗，你抓起来可以，但你不能动用私刑，对，你也得交给国家机关处理。其实有一些人反对吃狗肉，还有一个原因是觉得很多狗肉馆的狗肉的来源不明，就可能是毒死的狗，或者是被拐骗来的狗。我觉得其实在我老家那个地方，我也是见到有养殖狗肉的场，但是虽然那个狗的状态可想而知不会很好，但是其实也算是正规的，像那种牛羊的养殖场一样，都是蛮正规的。我觉得如果是真的是被毒被骗的话，它那个量不会那么大，就是因为狗肉馆是需要定期去供应一些狗肉的所以说很多狗肉馆应该不会去使用这些去骗取这个狗什么毒死这个狗的途径来获取一些狗肉。现在来说的话，我们村的狗其实是很少了，有很多狗呢，要么就被毒死了，要么就被偷走了。我看见网络上也有很多人说，现在偷狗贼很多，太多了。那偷狗贼如果被发现了或者被抓到了，会被判刑吗？不会，这种可能会赔钱但是应该不会说会负什么刑事责任，这些应该不会。其实以前的话，我们老祖宗对于狗狗都是属于散养的，但是现在很多人都是属于室内养，对，关起来养，因为真的很怕有一些偷狗贼，要么就是有些人放农药毒死了。这种现象是有，但是我估计不是很多，因为的话，现在养的宠物狗不是我们南方人，特别像我们本地吃的那种口味，因为宠物狗的味道和家里面养的那种土黄狗，它的那个味道是大不一样的。味道有什么区别呢？那个现在呢养的宠物狗有一股骚味是很重的，你不管加了什么料进去的话，用我们传统方法，那股骚味它是去不了的，而且它的口感、质感和我们那种土黄狗的话差了很远。说白了就是说不怎么好吃。其实我家里之前也是有一只这种土狗，在家里的时候我被它咬了一口，然后我爸就把它拴在门口的树上了，它就被偷走了。估计也就是因为可能就进别人的锅，上别人的家餐桌了，这个可能这些情况还是挺多的。我觉得毒狗和吃狗是两个性质的一个问题，肯定是抵制大家去做这种行为我们也不提倡去做这种是属于一种犯罪的一种行为。但是我觉得吃狗肉并不代表的是要去以这种方式去捕获。玉林那边包括广东这边都有一些
养殖的一些狗肉是专门作为一些进入市场来卖。就是像你平常也平常经常去吃狗肉的话，会不会担心就是说吃到那种不健康的，比如说像刚刚说的被毒死的？首先我觉得像现在这种行为，它是一些少量的一些个别的一些行为，但现在市场上大部分，我觉得餐馆里面如果是正规的餐馆吃狗肉，应该不会碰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如果就算碰到了，那也餐馆它肯定他自己要负一定的责任，对吧？其次的话，我觉得狗肉作为一个已经比较成熟的一种餐饮文化来讲，它如果经过这个高温的一个烹煮和一些黄焖，我觉得一些细菌还是可以有效的杀死的。还有，我就希望真的有动物保护法吧，就像那些虐狗的、虐猫的，赶紧。这些虐狗虐猫的，他们被抓到后会有惩罚吗？没有，好像没有，只会有一些社会性死亡吧，只能说。那偷狗的呢？如果被抓到呢？那只能就是说当财产处理吧，就是偷了你的财产，可能要索赔啊什么的。但确实没有说是因为你侵犯了动物的权益，它就怎么样，你是侵犯了它主人他的财产权益，只能这样说。对，而且可能是他的狗狗如果不见了，你去报警肯定是没用的。你自己找到了狗狗，然后就是对方不承认，然后这个情况报警，可能警察才会处理。我还有听说过，在广东有那种偷狗贼啊，然后被村里面抓到会暴打一顿的。我觉得村里面可能会比较那个团结一点。你支持他们这种？肯定不支持暴打，那就是报警。你可以抓到他以后，你就报警，让警察来处理。说实话，我不支持，但是我觉得他被打他是应该的，活该。一般偷了狗的人就被抓到了，他们会怎么处理啊？看地方，一般这种事情都在村里嘛，因为那个狗是散养的，他们如果被抓到的话，那可能就被一个村子人抓到之后，他们就会要求赔偿，或者把你打一顿。对，打一顿。但是如果你是独居，你和旁边人不怎么熟的话，你抓到他你也没办法，报警了可能他要对你的狗进行那个价值的评估才能定罪。如果是你家的狗狗，中间被一些不太合法的机构，然后定性为原本应该是价值超过了那个应该定罪的价格，但是它却定罪为低于那个应该被定罪的价格的时候，那个时候可能警察就没有办法去把那个毒狗的那个人就是进行绳之以法。绳之以法。对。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越来越猖獗的这个原因。这也是确实有发生的一个案例啊，就在北京嘛，应该是在北京某一个别墅区内，他家有2只赛级边牧，赛级边牧是在他的庭院内很好的生活了，他并没有跑出去，然后他也并没有吠叫，结果呢，第2天就发现他的狗已经被毒死了。然后后面这个事情呢，他们去查了监控，发现是隔壁邻居所为，但是他想给他自己的狗狗追责，于是他就去报了警。报了警后，警察说他这2只赛级边牧的价钱仅只有2500，然后但是对于这种民事的财产的赔偿，需要到3000多元，好像才能够进行立案，所以最后就不了了之啦。您知道韩国也是吃狗的吧？好像听说过。但是他们前2年就立法说禁止吃狗了。真的吗？对。您觉得我们有可能会禁止吗？我觉得不会。吃狗肉这个的话，你就像吃羊肉一样的，它应该不会拿到国家的法律层面上去，因为这种的话属于地方的风味小吃，怎么可能去把一个地方的历史悠久的风味小吃把它给杜绝呢？不可能的，这是。我希望吧，因为感觉最近就是大学校园里面虐猫虐狗的人，好像有被开除的吧。之前有一个虐猫的，然后他在大学的时候虐猫，然后后来他出来，好像是说是要考公务员还是事业单位，然后就被爆出来他之前虐猫，然后就把他刷掉了。对。中国它是一个比较大的国家，它的不管是人口啊，还有各种民族啊，它的是很多多样性的。但是国家它应该是可以立法规范市场的。对。
是的。我是觉得像韩国还有一些已经立法的国家来讲，可能是他们的一些信仰还有他们的民众达到了一定的这个支持率，所以说国家层面才进行了个立法。我觉得中国也是一样的，如果是我们14亿人口啊，那么有大部分人都是反对吃狗肉的，我觉得立法也是没有问题的，因为大家毕竟现在是个民主的一个社会国家嘛。那如果未来立法禁止吃狗肉的话，那你是不是就不会吃了？我觉得如果是法律上不允许吃的，这个违法犯纪的事情，大家都还不会都不会去尝试去做这种事。但是如果是没有立法的情况下，我觉得合法的情况下，我还是会去继续想吃的时候会去吃啊，不说经常吃。我觉得这个还得是出于一个保护法，动物保护法。合法的话，你可以去吃它，对，但是不合法，你真的不能随随便便去贩卖人家的小动物，偷人家的，然后拿去杀了，这种真的很残忍。那别人是别人呢，我们不能崇洋媚外啊，就是地方有这个习俗，你让他硬改，他也改不过来呀。那一些亚洲国家，就像泰国啊、韩国，都已经立法就是禁止吃狗肉了。你觉得我们未来可能会有类似的措施吗？我觉得应该不会，因为也不可能禁食猪肉、禁食牛肉吧。因为你要这么说的话，那肉狗和肉牛、肉猪都是我们的朋友。对，但是我们又不可能只吃素。我觉得我国可以立这个法，但是可能实施的话比较困难，因为我国的人口比较多嘛，然后还有老一辈的那个思想观念会比较固执一些，也还得靠我们就是新一代的年轻人树立新的意识，然后有这个意识了才能立这个法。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不是很大，因为中国这个人口太多了，太庞大了。如果吃狗肉就是犯法的话，可能限制到很多人的那种利益了。而且其实狗肉在我们国家，就是狗狗养殖不算就是那种特别难，就是狗狗它也不是什么濒危物种，所以应该不会出台这样子的法律。